Hello， 大家好，我是星期天。最近开始呢，拍影片的人越来越多了，越来越多人想要当 YouTuber。但是呢，除了拍影片之外，其实收音的部分也是蛮重要的一环。麦克风大概分成动圈式跟电容式。动圈式麦克风呢，相对于电容式麦克风来说，动圈式的价格比较便宜，这是它的第一个优点。那第二个呢，是动圈式的麦克风，它其实对于高频的收音是没那么灵敏的。那它在录音室里面通常也都是拿来收像是人声或者是像一些打击乐器比较高音压的一些乐器。电容式麦克风它因为灵敏度很高，所以你如果是使用电容式麦克风的话，你要注意你收音的环境。如果你在房间里面的话，很容易冷气机或什么电风扇啊，或者是你可能甚至你连抓痒翻纸的声音都会收进去。所以建议你在挑选麦克风的时候，先看你房间里面的环境音重不重。如果环境音重，然后没办法靠类似换冷气啊，或者是把电风扇关掉啊之类的方式去减少你的环境音的话，建议可以先从动圈式开始用。那之后等你把房间里面的环境的声音降低之后，你再开始使用电容式麦克风。好，非常简单的介绍完麦克风的种类之后，接下来就来介绍我使用过的器材。这一台是 Tascam 的 DR701D， 那这台是一个单眼用的6条轨道的单眼的录音座。那你可以看它旁边这边有4个孔，1、2、3、4，所以它总共有4个 Canon 头可以接，它可以同时录4个轨。在你单眼录影的时候，你单眼可以从 HDMI 送一个录影的讯号到这边，也就是你单眼按下去录影的时候，这边就开始录了。然后这边这个 Mic Power 的地方，我要特别讲一下，电容式麦克风其实都需要一个48伏特的幻象电源，叫 Phantom Power。你如果没有推 Phantom Power 的话，电容式麦克风是不能用的。然后这台机器它也有 Time Code， 就是 TC 时间码同步的功能。你只要丢进软体里面，两边一同步，它就会直接兜在一起，就不用你手动兜了。现在就来介绍一下我常用的麦克风，这个是 Rode 的 NTG3， 它的指向性非常强，所以基本上你指到哪一个点，它是专门收那一个点，它那个点以外的方向，它就会自动衰减掉。在今天影片的最后，我们都会测试今天提到麦克风给大家看。然后我这边还有一支 NTG3B。多了一个 B， 其实它的内容是一样的，它就是黑色版的麦克风。然后呢，这种电容式长枪型的麦克风，它其实都是 mono， 也就是单声道的。那如果你今天要录立体声的收音怎么办？那像我的 ASMR 立体声声音就是2支交叉，然后一个轨道，所以是2个轨道。然后这2支麦的轨道在我的 Tascam 录音界面里面去做成立体声，一左一右这样子。这个时候呢，就有一个很好用的东西，这个东西叫 Rode Stereo Bar， 它可以让你按照设定好的收音角度去做立体声的交叉收音。他们有附一个这个小铁管，这个是铝合金的一个保存管，因为这麦克风蛮精密的，所以其实我在携带出国的时候，我都会用这个管子把它包起来。那你在出国的时候比较不用担心会碰到之类的。那同时，如果你在户外真的风很大的话，17级阵风的话，那推荐你可以使用这个是 Blimp， 也就是比较大型的防风罩。然后你可以把它这边拆开来，然后把你的宝贝的麦克风轻轻的嘟上去。它其实它本身，如果你不要去罩它这个麦罩的话，它是一个非常好的避震的一个麦克风架。接下来好了之后，把这个扣上去，然后把它锁起来，然后这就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有防风效果的一个麦克风了。那如果你遇到更强的风怎么办呢？这个东西俗称 dead cat， 就是死猫的意思，它其实就是像猫尾巴，但是它其实不是真的用猫尾巴做的啦。现在来把它套上去。好，这个就是它的完全体了。基本上你有了这一层蜂巢，然后你又加上了这一个猫尾巴的话，基本上在户外收音的话，应该是无往不利啦。好，接下来介绍一下我这边这个小蜜蜂好了。这边有一个黑黑的，你有没有发现嘛？其实这个东西就是无线麦克风。我其实口袋里面有一个接收器，它长这样子。然后这边有一条细细的线，这个是从衣服下面穿到我这边来的。这个东西它是 Rode Link 它的 Filmmaker Kit， 这个东西我非常推荐，因为经过我实地测试，它在你的相机跟你人之间的距离，无线传输的距离大概可以到100公尺，你人都已经消失到很小一个点，但是你还是可以收到你的声音很清楚。好，我现在很小心的把这个接收器从单眼上拿下来啦，这个是接收器。
然后这个是我身上的麦克风的发射器，然后这台接收器是架在单眼上面的，然后你上面可以看到你现在2台的电量可以监控。这个麦克风呢，它上面其实是一个很小的一个小密封，然后上面有一个小小的麦克风套。那当然，这个东西风很大的时候，它也是有毛罩的，像这种海绵套的效果，差不多是这样子。好，我现在已经加上去了。好，我再吹一次哦，3、2、1，有感觉到好一点吗？它其实在风大的时候，它也是蛮好用的。好，这个是无线麦克风的部分。然后接下来介绍这一支是 Rode Video Mic Pro， 它是一个算是蛮轻便、价钱也蛮便宜的一个机顶式的麦克风。那我们在影片的结尾也会测试这支麦克风给大家看。然后呢，这个 Video Mic Pro Plus 它同样也是有一个猫尾巴，同样这个猫尾巴当然也不是用真的猫尾巴做的啦。它这个上面的海绵套拆下来之后，你可以看到它其实是一个构造非常简单的、短短的一个长枪型的麦克风，然后你就可以把这个麦罩套上去。这一支真的是很轻便，而且它上面用的电池是可以用行动电源充电的。这一点我觉得非常非常方便。要怎么挑选适合你的麦克风呢？其实这要看你的拍摄内容跟你的拍摄习惯。今天如果你是想要做一个入门的 YouTuber， 那你想要都以拍可能 Vlog 为主，你都自拍为主的话，那我会推荐你可能你用无线麦克风，无线麦就是这样憋着，因为基本上 Vlog 的重点就是收你的人声嘛，而且 Vlog 很容易收到最后就几乎都是在外面要跑来跑去，所以很容易收到车子啊、交通什么声音。那这个无线麦其实它在户外的时候，它收你的人的声音是非常清楚的。你们可以去看我前面几支影片，有在路上走路的时候用无线麦，几乎都是人的声音，背景声音都降到很低，所以它的分离度是蛮高的。那如果你今天不方便夹这个东西在身上，然后又放一个接收器在单眼上面，你今天只是要这样子拿着这么近距离，你没有要很远的有一段距离做无线收音的话，其实我比较推荐你就用这一支就是 Video Mic Pro Plus。那这一支麦克风基本上可以应付你所有的 Vlog 的需求，它是很方便的。那加上它重量非常轻，它也不用另外供电，它本身就内建电池，或者是吃你的相机的电源。它后面其实也可以做几个阶段的音量的调整。所以我觉得这个东西，如果你是要拍 Vlog 的话，这支麦克风是蛮推荐的。然后至于这种 NTG3 这一类的 shotgun 长枪麦克风，它使用的场合是什么呢？如果你今天是要去参加一个比较拥挤的活动，或者是你比较没办法那么靠近你想要收音的那个目标的话，那基本上你就会比较需要强指向的麦克风。这个时候用这种麦克风，可能就没有那么有力可以收到这么远距离。简单来说，如果你要应付比较复杂的收音的场合的话，用这种麦克风比较可以分离出你想要收的声音，你就可以指的那个点，就可以把其他的声音衰减掉。好，拍片的时候使用麦克风介绍完了，这一支是我后期制作的时候，现在录旁白用麦克风，它是 Rode NT1A。那这支麦克风呢，它是一个大振膜麦克风，你可以看到中间这边，有看到吗？有看到吗？哦，里面有个圆圆的东西，圆形的东西，这不是贴纸哦，这个是振膜，这个就是大振膜麦克风。然后一般录音室里面几乎都用的都是这一种大振膜麦克风，这是专门收人声，还有像是一些歌唱的场合在使用的。那这种麦克风呢，你在使用的时候，你必须要把你收音环境的本身的环境音降到最低，所以基本上能够贴的话，建议你们就是把吸音棉都贴满。然后这种麦克风都必须要配备一个 pop filter， 就是俗称的口水罩。一来你要防止你的气直接吹到里面去，然后二来你要防止你的口水吹到里面去，就有可能会减少麦克风的寿命。好，刚讲了这么多，我想可能还是会有一些观众不太知道自己到底要选哪一种麦克风。接下来呢，我就到我的录音室里面帮你们实际测试一下我刚提到的这些麦克风。这样子，你们除了针对不同的场合去选择你们想要的麦克风之外，你们也可以根据你们想要的音色去挑选麦克风。好，那我们就实际进到我的录音室里面去看一下吧。好，我们现在已经把所有的麦克风全部架在一起了。我们现在就来听听看每支麦克风不同音色的差异吧。喂，好，这个是 NTG3B 的测试。
普罗旺斯九球特制澳洲产地直送专业级电容麦克风，做米兰小铁匠手工打造6轨单眼录音座，与托斯卡尼艳阳下直晒熟成顶级蚕丝编织麦克风线。帕梅鲁克拉鲁克乐音高亢，拍拍扑呸，扑啊扑啊扑。现在要测试的是这一支 Rode Video Mic Pro Plus。普罗旺斯九球特制澳洲产地直送专业级电容麦克风，做米兰小铁匠手工打造6轨单眼录音座，与托斯卡尼艳阳下直晒熟成顶级蚕丝编织麦克风线。帕梅鲁克拉鲁克乐音高亢，拍拍扑呸，扑啊扑啊扑。这一支是我最早期使用的动圈式麦克风 AKG D5S。普罗旺斯九球特制澳洲产地直送专业级电容麦克风，做米兰小铁匠手工打造6轨单眼录音座，与托斯卡尼艳阳下直晒熟成顶级蚕丝编织麦克风线。帕梅鲁克拉鲁克乐音高亢，拍拍扑呸，扑啊扑啊扑。这个是 NTG3 的测试。普罗旺斯九球特制澳洲产地直送专业级电容麦克风，做米兰小铁匠手工打造6轨单眼录音座，与托斯卡尼艳阳下直晒熟成顶级蚕丝编织麦克风线。帕梅鲁克拉鲁克乐音高亢，拍拍扑呸，扑啊扑啊扑。喂。好，现在这个是加了海绵麦罩的 Rode NTG3，帕梅鲁克拉鲁克乐音高亢，拍拍扑呸，扑啊扑啊扑。现在要测试的是这一支 Rode NT1A。普罗旺斯九球特制澳洲产地直送专业级电容麦克风，做米兰小铁匠手工打造6轨单眼录音座，与托斯卡尼艳阳下直晒熟成顶级蚕丝编织麦克风线。帕梅鲁克拉鲁克乐音高亢，拍拍扑呸，扑啊扑啊扑。好 ，OK。好，那刚刚听完这些声音测试之后，不知道你的感想怎么样？比较喜欢哪一支麦克风的音色呢？如果你还有其他问题的话，你也可以在影片下面留言告诉我你的问题，那我也可以尽量回答你。那希望今天这支影片能够帮助你们挑选到更适合你们的麦克风，以及让你们挑选到更适合你们的麦克风音色。我是星期天，别忘了按赞、订阅还有分享，我们下回见喽，拜拜。